的身体为之发挥一切众生请转妙法轮教导我们如何了生脱死离苦得乐速证无生般若是种力你要修般若就得到这种十种的利益不修般若就没有这十种利益般若就是智慧智慧就是不要执着没有执着就是有智慧你有所执着就是没有智慧所以说般若常明这个般若呀常明就是这智慧光常常照耀第一种的利益是什么呢是不取思相不取这个不是相这个取就是取缘有那个取十二因缘里头有个取就是这个取你有智慧就不取思相你要取思相啊就有所指着不取思相呢就无所指着了也就是啊三轮体空什么叫三轮体空呢这个三轮就是啊思者这个布施的人受者被布施的人这是两种中间又有一种财物有所思的这种财和这种物质你要是执着你所思了你能思有个能思有个所思能所不亡这又算执着了三轮体空呢就是也没有一个能思也没有一个所思能思就是这个布施者所思就是受布施的那个人那么三轮体空也没有一个布施的人也没有一个被布施的人那么中间也没有这些个财物、不是没有就是不执着这叫不取思相没有思者没有受者也没有一个能思也没有一个所思也没有一个能受也没有一个所受这能所都没有了这叫不取思相这第一种呢利益为什么你布施还要三轮体空这就是啊不错指着了你要布施了我布施了几百万这个功德你说多大呀就像那个梁武帝似的问菩提达摩说我造了这么多寺院修了这么多桥梁又度了这么多出家人你说我有功德没有要是达摩祖师说啊你有功德了这就顺乎人情来讲佛法所以达摩祖师是不顺乎人情来说真佛法的来讲真佛法所以说没有功德这个没有功德也就是不取思相
你有思想就有所执着，没有思想就无所执着了。无所执着这个功德犹如虚空啊，在虚空里啊都是你的功德。可是你不要执着，那第一的利益。第二是什么呢？第二不依戒，戒就持戒那个戒就受戒那个戒，不依戒说呢不要受戒了吧，不要依照这戒来修行了吧。这个不依啊和那个不取是一样的啊，就是叫你不执着，你不要以为我持了戒了，我有了修行了啊，我懂了佛法了，不要有这种执着。你要啊不持而持，持而未持，这叫不依戒。不持而持，持而未持，你啊你也不以为你自己是修戒律，你就守戒律，也不要以为你守的啊、哎、你看我是一个真正守戒律的人呢、啊、我是个律师啊，这又有所指着了，有了一种啊我相。这个戒也就是叫你无我的，你要有了我相了，那就我依戒律修行了啊。没有我相呢，连我都没有，什么地方又去有个戒呢啊，说那你连我都没有，我要杀人呢、啊、偷盗，这根本我就想没有我，不是我杀的，那不就也是不执着吗？哎，那个不执着啊可就有罪过，你这个不执着啊是有功德的。所以啊你不要误会了佛法，你不要啊走到那个邪知邪见里头去啊，跑到那叫赫塔空啊，赫塔空什么都没不相信，什么也没有了，这叫赫塔空啊。这个不依戒就是不持而持，你看的是不持戒，但是它是持戒，持而未持，你看他是持戒呢，他又无所指着，像没有持戒似的啊。这是啊真正的一个持戒的第二种利益。第三种利益是什么呢？不助人力啊，这个般若波罗蜜不助人力，不助也就不指着啊，不指着啊，我有个人，我能有个能人所人啊。你要有一个人存在，那还不是真人，真人就没有人，说没有人就不人了，你不人那更没有人。这个人是怎么样？人而不人啊，不人而人，虽然人或是绕无其事似的，根本就没有这一个人的存在。我修忍辱了，那你又头上安头了，头上安出个头来，人就是人了，还为什么我忍呢？为什么要有个我忍啊？所以真修道的人呢、啊、你要明白诸法空相，不明白诸法空相啊，那是不能修道的。这是第三种利益。第四种呢是不离身心而精进啊，身也精进，心也精进，你精进啊，但身精进就离开心了，你当心精进离开身了，身心都要精进，身也精进，心也精进，但是也不要执着这个精进，也不要以为啊
我很用功的，我很修行的，啊，我是很精进的。有一个精进的心在你心里存在，那就不是般若精进。你要有般若精进，叫精进而未精进，未精进而精进，啊，就是空一切法，离一切相。但是你修行是要修行，但是还要离相，降心离相，这叫降伏其心，而要又要离这个降心之相，啊，降伏其心，把你心呢收拾老实了。降伏了，没有妄想心，这是第四的般若的理。第五是什么呢？我不讲你们也会都懂了，并且你们还也都知道了，并不是你有他心通知道，是因为啊，我讲的第一是思，第二是戒，第三是忍辱，第四是精进，第五当然就是禅定了。所以啊，这不需要有他心通，也知道我要讲个什么。但是你不知道怎么样讲法，你只知道啊，是要讲禅了啊，不错了，要讲禅，要禅无所住。你参禅呢，要参到无所住上。无所住就是没有指着了，破指了，这时候法指也没有了，我指也没有了，我法二空，我法双亡，这叫参无所住，无所着住，啊，无所着住，这就是得大解脱了。你没得大解脱，就是有所着住，啊，你无所着住了。就是般若禅，般若禅，这是第五。第六呢，就是讲智慧了，这个般若的般若，般若的般若是什么呢？就是魔不能扰，魔呀没有法子扰乱你，因为你有般若，你要没有般若，这个魔一来你就大乱了，阵脚啊，什么叫阵脚？就好像你这个兵军队在这个地方排兵布阵的，排列好了，排列好了，你正着在这个排好的时候，人家那边军队来就进攻来了，你也没有什么准备哦，也不知道是打好啊，也不知道跑好啊，也不知道放枪好啊，也不知道是交枪好啊，也不知道我拿枪打你好啊，也不知道是不打就把枪交给你我就跑了，这叫大乱阵脚了。那个魔一来了你就怕了，就恐惧起来了啊，就生出啊一种烂心来了，那就是没有智慧。你有智慧，那个魔啊，他的神通再大也不能啊扰乱你，所以这第六叫魔不能扰。你要有真正的智慧，他言论不能动。你没有智慧，人家说东你就跑到东边去了，人家说西你就跑到西边去了。人说啊，你修密宗啊，念恶土必佛啊，这是最好了。你就说啊，是吗？好，我就修密宗了啊，念恶土必佛，这香魔，哎，这不错。人说哎，你这个净土宗最好的，念南无阿弥陀佛，这是啊末法最好的无上的法了，你念阿弥陀佛了啊？是吗？啊、哦，好好好，我念阿弥陀佛，就被人家摇动了。人家说，哎，你不要这个小讲经说法了，哎，你去啊住山去喽，住山呢，在洞里头那才是真修行的。
啊、哦，你就跑那住山去了，住两天半山，人家就说，哎，这个修律宗最好啊，你吃律了啊，你又跑那律上去律了，又跑到律上去。总而言之，你性不定，人家说什么好，你就跟着这个好就跑了，这叫他言论呢，就把你动了，嗯，你就没有定力了。他言论不能动呢，就是你有定力了，是第七种啊，你有定力，你有定力啊。你看这个韦山老人在那修道的时候，一个烂茅棚啊，破的又漏又不能挡风，又不能遮雨，风雨都一样的可以进他那个茅棚里边去。当时裴丞相啊是一个很有钱的做大官的，就去看他去。一看这个老修行在这住这么个破茅棚，于是乎就发了菩提心了啊，我供养这个老修行，给他300两银子，叫他造一个新的茅棚咯。啊，于是乎啊就拿出300两银子。这300两银子在当时也就和这个现在300两金子是一样的价钱。当时300两银子在唐朝的时候那是很多钱了。嗯，可以啊，可以说现在可以造一个庙。那么他破茅棚啊，他把这个银子拿来就给放到这个门口那个槽里头，放到槽里呢就走了，走了过了3年呢又回来了。裴丞相又来看，我布施这么多钱给他，我看看他造茅棚造的怎么样了。回来一看还是那个破茅棚，心里就生出一种啊不信心来了啊，说这个和尚我给他钱他干什么用了啊，怎么他给他造茅棚他不造呢？完了就问这个韦山老人说，我3年以前我给你300两银子，布施给你300两银子叫你造个茅棚，你怎么没有造呢？你这个银子都用到什么地方去了？这想来和他算账啊。韦山老人说，你给我300两银子你放到什么地方，你到什么地方去找去了吗？裴丞相，哦，我放在这茅棚外边那个草里头了。于是乎到那个地方一找，这300两银子连动也没动，还都在那个草里头呢，在那个草那个地方啊，连方向都没动啊。这裴丞相一想，这个老修行真是老修行了，300两银子在草里边啊，经过3年他动不都不动的，幸亏没有人到这儿来抢他的，要有人抢不都给抢去了吗？于是乎啊，知道这韦山老人是个真修行，那么就又发心呢，他自己来给他监工造个庙，所以在湖南呢，造那个庙，可以住的几千人，然后又把他儿子送去出家，他儿子是个翰林，翰林也就好像现在这个。这个达坦有达坦底规，这一类的去出家，出家由这个达坦底规出家做什么呢？天天要挑水，一天要去挑3000担水供的这个人来吃啊。这韦山老人，你看人家送给他300两银子，他看都不看，你看这种的精神呢，多值得人钦佩啊！不像俺们，人家给送一堆拉萨来，哎，看看里头有什么宝贝没有啊？要在拉萨里头找宝贝，要在嘎巴曲里头
找这个宝贝，你找到什么时候嘎巴去里头也不会有宝贝的嘛。啊，哎呀，你这么一比较啊，这相差多远。古来的人啊，送给东西都不要，现在的人啊，没有人送就想要去抢去。相形啊，你说怎么样修行？有人说是啊，问我说，师父这几天你怎么不高兴？啊，我不高兴就因为啊，我所教化的人呢都太听话了啊，我叫他所叫的道理他们都不愿意去做去，所以我就觉得很不高兴啊。那么我叫人冻死不攀援，饿死不化缘，穷死不求缘，但是这三种的宗旨啊，都给我破坏了，这个宗旨破坏了，所以我觉得回着到这个国家来这一次也没有什么用啊，因为没有用，所以我就觉得很不高兴的啊。没有一个人像韦山老人那么样子，人送去300两银子他三年都不看啊，那要告我们今天去数一数啊，1块2块3块4块，怎么一天数一次防怕丢了，他看都不看。你看这种精神啊。我再给你们说一个公案，古来有师兄弟两个人发心呢打通餐，在一起修行，修行呢都是很吃的苦的，一天也都吃一餐的啊。有一次走到北方了，走到北方啊，离五台山没有多远，那个地方就下起雪来了，他们就在这一个破茅棚里住着，这茅棚里什么也都没有，空的也没有吃的，也没有柴，也没有米，也没有水，这一下雪下了3天，他们就在这饿了3天打坐。这师兄弟两个，这个师弟呀，就打了妄想，打什么妄想？说我不吃3天饭，那可以的。我师兄他本来很有钱的，他这3天不吃饭，真可太可怜了。哎呀，要有人给送一点供养来最好了，这个这么冷的天头最好送一点面汤来啊，就是送一点面。他说你打妄想，这个土地神土地公啊，土地公公就是管这个地方啊，这个神就受不了了啊！一看这两个真正修行人在那饿了3天，我这个土地公如果再要不想发的护法，这我有罪过了。于是乎他就跑到那个后山呢，给两夫妇就给托梦去了。他就告诉这两夫妇说，你们前边呢那个破茅棚里边现在有两个真修行人呢，他们饿了3-4天呢都没有吃东西，你快呀给煮一点面呢，给他们两个送去吃一吃啊。这个两夫妇都50-60岁了，很信这个神的，尤其这个做了一天晚间做了好几次这个梦，这知道一定是灵了，一定是真的。于是乎就煮的面拿到前面，就给这有两个人他煮了很多
拿去给这两个修道的人，真正修行人吃去了。这个师弟一看就高兴，就在那正打坐呢，一看面来了，就哈哈就笑起来了，啊，哈哈大笑。他这一笑，这师兄就知道了，说：“哦，你净打妄想，你打来的这个面呢？现在你吃了，我从今天开始，我不和你在一起打通餐了。你这个没有出息的人，你这么样子太没有意思了，我要和你分开了。”于是乎啊，把这个蒲团，本来他们两个人坐一个蒲团，那个蒲团呢，就是打坐用的那个东西，他说现在我们把它隔开，一人一半，你走你的，我走我的，再不能在一起，你净打妄想啊，你净攀缘起。所以以后呢，两师兄弟不在一起修行了，各走自己，走自己的啊。你看古来的人呢，人家送来的面三天不吃饭都认为是不合理的，不合修行的宗旨。即现在的人啊，那你要给我送面来，我真是有修行有感应了啊，我想吃什么就有什么。这个所以修道啊，你这个打一个攀缘心，生一个妄想啊，你以为是有了好吃的东西，但是对修道上就发生大障碍喽。你口里好吃，你那个自性里呀，就不会光明了。因为什么？你净打妄想，净有攀缘心存在。这是啊，他言论不能动，也就因为啊有定力。你要有定力，什么事情也不应该啊有一种妄想，一种攀缘。你有攀缘啊，好像饿的八辈子没有吃过东西，好像那鸽子似的啊，你看一拿出吃的东西啊，他命都不要了，你把他嘴给捏住啊，他蹦蹦蹦啊，跑不了，你松开他他还不跑，就因为啊这是有东西吃。我们修道的人切记不要学这个鸽子怎么样，这鸽子啊，就因为有贪心呢，没有定力，所以现在做了鸽子。在般若的十种利益，第八种就达生死底。达就是通达的这个达，生死底，这个底呀，就是最低的一个地方，也就好像这个海有个海底，这个一切的器皿都有一个底。这个生死的底是什么呢？就是涅槃，就是达到涅槃那个处所。你有智慧就能了生死，就能登彼岸。登彼岸也就是到了生死的底，这是第八种的利益。第九种的利益叫什么呢？叫行增上慈。这个前边讲那个五千退席，那都是增上慢，现在是呢增上慈，增上慈悲，正和那个慢呢相反。这个增上慈啊，本来没有这么大的慈悲心，一点一点又增加了这么多的慈悲心。增上慈，第九种的利益。第十种的般若利益叫什么呢？
不乐处二乘地。他呀不愿意居处到这个二乘的这个地位上，他一定要向这个大乘的路啊走。为什么他不愿意在二乘的地位上居住呢？就因为他有智慧，所以呀、他要回小向大，他要把这个小乘放下而修这个大乘法，所以这叫不乐处二乘地。时是人民寿命无量，为欲法故捐舍国位，为政太子，祭古玄令，四方求法，虽能为我说大乘者，吾当众身共计走时。在这个国王啊，他为国王的时候，能舍弃这个生命来修这个六度万行，当时这个世间上的人民呢，寿命无量，寿啊都很长寿的。为于法故，因为啊他想要求法，为求无上道的缘故，捐舍国位。这一位国王啊，就把国位啊给他舍出去了，不是啊，把这个皇帝的位置啊也都不要了，为政太子，把所有的权力啊都交给这国王的太子了。于是乎啊，他就击鼓选令啊，就打起鼓来，打起那个大的鼓啊，很远的人呢都听见。选令四方求法呀、那么这国王就宣布了，说呀，我现在呀想在这个四方求法啊，谁能为我，哪一个人呢能给我呀说大乘者，讲出这个大乘佛法的，哪一位有道德的人，吾当终身共济走使啊，我呀就终身，我这一辈子啊，我就来服侍他，来侍奉他啊，共济，那么他需要什么我都供给他，走使他叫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所有的工作我都来做啊，走使就是给他做工人的样子。时有仙人来拜王言，我有大乘明妙法莲华经，要不为我，当为玄说。王闻仙言，欢喜踊跃，既随仙人共济所需，财帛积水，失心摄食，乃至移身而为床作，身心无倦，于时奉事经于千岁，为于法故精勤济施，令无所乏，而使世尊欲重宣此意而说偈言。时有仙人在这一位国王啊宣布他要求法，而甘心做
给他说法的人的工人的时候，时有仙人，在这时候啊，就有一个仙人。什么叫仙人呢？仙人呢，就是长生不老的，啊，常活着不会死，这叫仙人。来拜王岩呢，来到这儿啊，就对佛说了，对这广就说了。说我有大乘名妙法莲华经，说我有这个大乘的经典，这个经的名字叫大乘妙法莲华经，要不违我，假设你要不违背我，我就给你讲。什么叫违背呢？这违背也就是不听教，不听话啊，我叫你精进啊，你就要懈怠，叫你持戒，你就要犯戒；叫你布施，你就要兼贪；叫你忍辱，你就要发脾气；叫你禅定，啊，你就要散乱；叫你修般若，你就愿意在这个愚痴上了。所以呀，这就叫违背了。你要不违背我，就是不我说什么法你都不反对，当为选说，我应该呀给你来选说。王闻仙言呢，这个果王啊听见这个仙呢，长寿仙呢怎么样一说，欢喜踊跃啊，就啊欢喜踊跃。你们各位想一想，这个果王他是做一个果王的，为求法呀啊，他这么样啊卑躬折戒，把果王啊身份也都不要了，果王的地位也都舍弃了啊，来愿意给这个微法来做工人。你们想一想啊，俺们不是果王，俺们求法有没有这种的诚心呢？为的求法欢喜踊跃啊。所以啊，这国王一听有个仙人明白大乘妙法莲华经要给他讲，他就欢喜的跳起来了，既随仙人，即可呀就跟着这个仙人共济所需，他就供养他，给他所需要的东西，好像啊采果到山上啊去给采这个果子啊，积水是吧？啊，拿着水桶啊，去给积水去。施心到山上去啊，斩柴去啊，斩柴回来摄食，摄食啊就是给做饭吃。乃至以身而为床座，乃至啊用这个身体给这个仙人来坐，来给他当床啊，来躺着床坐，身心无倦呢、啊。他这样子来供养这个仙人，身也不疲倦，心也不疲倦，一点疲倦的心也没有。于是奉侍，在像这样的这么样奉侍这一位啊仙人，经逾千岁。经过有一千岁这么长的时间，为于法故，因为啊，为虔诚求法的缘故，精勤济世啊，精勤啊，一点都不懒惰，来济世，来供给啊这个仙人，令无所乏，令这个仙人所需要的东西啊，都不会啊缺乏，不会少的。而是世尊欲重宣此意而说其言，当而之时啊，释迦牟尼佛呀，愿意再说一说这个意思，来用偈颂啊，再把它说一遍。我念过去劫为求大法故，虽作是国王，不贪无欲乐，追中告四方，虽有大法者。
若为我解说，甚当为奴仆。只有恶思仙来拜于大王，我有微妙法，世间所稀有，若能修行者，吾当为汝说。恶思仙，有没有知道恶思仙是什么意思？有没有人知道啊？这个听佛法，真正研究佛法，在没听讲之前呢，就看他一遍，有哪一句经不明白，就应该找一找，在这一句啊，这后边呢，那有注解的，恶思仙是什么？不单这一部经，就是哪一个经呢，上头都会有的。后面呢，也有一个简单的说明。本来这个在过去没有讲，但是啊，我看看你们是不是注意听经，是不是想明白经的。要想明白经的呢，在没讲之前，就要啊，研究它一遍。那么讲了的时候才容易懂，容易明白。我念过去劫，这释迦牟尼佛说，我呀，回忆在过去无量劫之前呢，为求大法故啊，我呀，是因为求这个大乘的佛法的缘故，虽作是果王，虽然我呀，身为世界上啊国这个最大的国家的国王，不贪五欲乐，我也不贪呢这五种的欲乐。这五种的欲乐是什么？有人知道吗？五欲是什么？什么叫五欲？ Wealth, sleep, food, sex, and还有一个是什么？你呀，认错了，认错了，是那一头那一边，不是这一边。你这是五根，你要再往那一边找，那个五尘，那个五尘就是五欲。色声香味触，不是眼耳鼻舌身，色声香味触，所以你认错了，所以到时候就没有定力了。你要认不错，到时候就知道，哦，这是五欲，因为你还没认识这个五欲，所以到时候就没有定力了，那个考试一来就手忙脚乱了，怎么样答复这个题目，这个文章就写不出来了，就因为你没有认清楚。不错，这个无欲啊，就是色声香味触，这五尘又叫无欲，财产名食睡，这也是无欲。这个色呀，你不要净讲你那个意思，这个色呀是放，不要把它讲成那么一个很难听的话，这五欲，这国王都不贪五欲了，何况我们这老百姓呢？普通一个小国民，这个不贪五欲，这是很平常的吗？你看这国王。那么多的五欲他都不贪了。锤中告四方，这个锤啊，也可以说是个锥，也可以说是个锤，就是敲鼓的那个东西。我这个锤呢，给我呢弄到哪去了？这个锤一定要锤不离这钟，钟不离锤才可以的。你现在把这个锤子离开这个钟了，钟也不响了，锤子也没有用了。那个锤子跑到什么地方去了？
这锤钟就是用这个锤子来打这个钟，那个上边说是鼓，这钟鼓齐鸣啊，这钟鼓啊，都用了，啊，锤钟告四方，用这个锤钟啊来啊宣告于四方，虽有大法者，虽能啊，只懂得这个大乘的佛法，这样人要为我解说。假设他要能为我呀来解说这个佛法的大乘佛法的，身当为奴仆啊！我虽然是个国王之身呐、啊，但是我现在可以给他做奴仆，我愿意给他做奴仆。为什么呢？我因为求法的缘故，所以你叫我怎么样都可以啦。啊，虽然我是国王，你叫我做奴仆啊，我都愿意的，因为就为求无上的法的缘故。时有恶思仙，这恶思仙呢，前面我已经告诉你们了，就是长寿仙，一个解法叫长寿仙，就是 long life 啊。一个呢就是无比，翻译无比，他寿命无比，没有比他再长的了。他的佛法也无比啊，谁也能没有比他讲的再好的了。所以这恶思仙呢，就是寿无比，是法无比，寿也无量，法也无量，这叫恶思仙。来白衣大王啊，他这个一讲说他要为佛法，为求大乘法来呀，给人做奴仆，他都愿意。所以这时候，这个恶思仙呢，他要有这个他心通啊，天耳通啊，天眼通，许命通啊。一看啊，这国王现在要求大乘佛法啊，我去试一试他，看看他是真的是假的啊，我去给他说一说佛法去。于是乎，他就来了，来白玉大王。这大王就说了，我有微妙法呀，说我又没有再比这个最高尚的无上甚深微妙法呀，我有没有再比这个法再高尚的了，又没有比这个法再深的了啊，又微乎其微，微乎其微就是细微的又细微，妙乎其妙，妙中之妙啊，这种法啊，妙中之妙，微中之微，世间所稀有啊，这种法呀，世间上啊没有多少的，很少很少的，很稀有的。要能修行者，假设你要能修行啊，依法修行，你不违背我的教化的，吾当为汝说呀，我呀现在可以给你讲一讲，我应该跟你说一说。狮王闻仙言，心生大喜悦，即便非仙人共具于所需，财心及国国随时恭敬于青春妙法故，身心无懈倦，徒为诸众生勤求于大法，一步为己身，即以五欲乐，故为大国王勤求怀此法，虽知得称佛，今故为汝说。狮王闻仙言，这个时候啊，这国王听见恶思仙所说的，说谁要是不违背他，他就给谁说法，心生大喜悦，他心里啊生出啊非常欢喜的这个心，非常欢喜这个心啊。即便随仙人，即可呀就随着这个仙人去了，共济于所需，
供给啊这个仙人所需要的东西，好像采薪上山去给斩柴，即果寡和这个果寡，这果呀在这个树上生的，这叫果，在这个有腕子上生的，有腕子就爬很长很长的，这叫腕子，在这个上结的好像秋坎盆，这就是这个瓜了，秋坎盆啊 squash 啊，这都是这一类的。沃特梅林呢，都是这一类的东西，它叫果瓜。随时恭敬于，随时啊，它是什么时候需要啊，它就啊来供给它。好像吃完饭要吃点水果，它就顶到头上去供养这个仙人啊，这果王啊就是这么恭恭敬敬的这么供养。行存妙法故，为什么呢？他因为想要求这无上的妙法，无上的佛道的缘故，所以啊要这么样的身心恭敬，身心无懈倦，身心都不懒惰，普为诸众生。他不是为自己求法，是啊他要求他明白法了好教化众生，是普为诸众生啊亲求于大法，所以啊他精进呢、啊、来求这无上的大法。一步为己身，他不是为自己，即以五欲乐，或者呀为求这五欲乐啊，或者自私，或者自利，他是、啊、为我自己，不是的。他不是为自己，也不是啊为的这个求五欲乐。五欲乐啊就是财产名食睡和这个财胜相位土，这都叫五欲。故为大果王啊，所以啊他虽然做一个大果王，勤求怀此法，他呀、啊、虽然做大果王的身，而且还勤求啊这个大乘法，所以才得到这种大乘法。如果他要说哦，你看我是个果王啊，你应该把法送给我，那他就得不着了。虽然做果王的身份呢，还要去做工人，给人家去做奴婢去。随之得成佛呀，他因为有这种的恳切至诚的心呢、啊。一点也没有我相的心呢，所以随智得成佛，才可以成佛了。今故为汝说，我现在呀、啊，把我过去修道这个经过呀，我行菩萨道这种的情形呢，来告诉你们各位听一听。